啥大便宜啊？你看看这么大的牛角才花了20块。哼，我还以为捡到多大便宜呢，这牛角比山羊角还臭，倒贴我都不要。你可别小瞧这牛角，等我把叫花牛角做出来了，这些还不够你塞牙缝呢。老妹，让我来。这什么毛啊，挂也挂不掉。还是用火烤吧。好。老妹，牛角看好了。先放那里，我马上过来。哇，好漂亮啊。